我是怕什么记者呀、狗仔队把我给拍上了，你知道吧？你找我有什么事儿吗？要接我走？先别着急走，大娘子，我就问你，你想不想让李良接受你，跟他回去过日子？想啊，这太想了，你知道的。现在只有我能够帮助你。你说的真话，真的，陆先生。 你坐，喝茶不？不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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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宾馆的茶不行，我给您弄咖啡，现磨的这是。什么都不喝，你来一口吧。哎，什么都不喝啊！你坐，你坐。真不喝？真不喝。我说完事儿我就走。您说，您说。这个你看到了吗？宾馆也有报纸。所以说，老爷子。 你知道你给李良造成多大的伤害吗？就是因为您的突然出现，现在所有媒体都盯上李良了。他要稍微不注意，身败名裂。这也不是我想要的。说实话，哎，陆先生，您有什么办法能把他扭转一下吗？有啊，他接您回家这事儿不就解决了吗？可是他不是不愿意接我回家吗？他现在愿意了。 你说的真的，真的，不对吧？那他要是能接受我，他干嘛自个儿不来跟我说？我们呢，是准备开一个新闻发布会，把您请过去。您这当着大家的面澄清一下，这是一个提纲，啊，您准备准备。 珊珊妈妈，现在孩子的表现挺好的，你就放心吧。啊，行，那就交给你了。好的，好的。珊珊，好好练啊，妈妈一会儿来接你。珊珊，哎，好的，再见啊。再见，老师。好的。来，珊珊，我们开始上课吧。好，我们上节课上到哪里了？爸，在家呢。我等你呢。哦，找我有事儿啊？啊，我想跟你说点事儿。 说，我听说怎么那个人一回来住就没有牛二翠住的地方了，你们就要把他辞掉啊？谁说要辞他了？那不是说他没地儿住，让他走人。爸，你说这是哪儿的话呀？我跟李良一心想撮合你们俩，对吧？是。可是这个二翠吧，条件一个接一个涨，他先要涨工资。 更过分的是，他要在李楠的房本上写上他的名字。哎，你说他这是要给你过日子吗？尽管这样啊，我跟李良也没有说要辞他，没说要辞他呀。没有。哦，是这样。嗨，那房本的事儿啊，是轮不到他说话。至于说写不写我的名字都没关系，反正那房子是李楠的。这个。 这个工资是不是就给他涨点儿？你看，爸，我俩吧，真不心疼钱。一来他这工资比别的保姆真的是高，二来我不太喜欢他这态度。他自从到咱家，我们一直把他当一家人来看。嗯。可他呢，这遇到点事儿就趁火打劫。那个人不是要来吗？他说这多一口人，所以要涨工资。爸，您先歇着。 我跟李良商量商量，大哥，怎么样了？那人还没进来呢，我说话就不算数，还要商量商量。 干嘛算了呀？他们不该，我给你。不合适。有什么不合适的呀？不要他们的钱，用我的钱，我给你。我跟你说的，你听明白了吗？听明白了。没打扰你们吧？来坐。
又怎么了？我哥又一张大长脸。怎么了？哎，哎，说说别的事儿啊，咱们仨开个碰头会。我刚才见陆波了，陆波呢给我提了一个建议，说是能不能在那个人回来之际开一个新闻发布会。发布会？哎，发布什么呀？发布亲爹要回家呀？我说错了啊，不是新闻发布会，应该叫媒体见面。因为那篇报道你们也都看了，造成了一个非常恶劣的影响，特别不利于卖书，所以呢希望他这个人能够出面当众跟媒体澄清一下，把这个影响给他掰回来。这是咱们家的私事儿，当公共事件不好吧？因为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因为陆波那儿压着几十万本的书，陆波也有他的为难之处，他压力山大，我应该配合。配合什么？配合你们当众秀父子情深去？我不去，全程陆波跟他由他当面向媒体澄清。我看呐，你就是为了维护你自己的正面形象，你让他去干嘛呀？你说哦，到记者面前忏悔痛哭流涕，他又不是演员，亏你想得出来。不是我想出来的，陆波想出来的。因为陆波是压着书，你让陆波怎么办呢？陆波不就是为了卖点书吗？不至于。李楠，你这样说就不对了啊！要不是你哥这两年卖了这两本书，拿什么来支撑咱们这么一大家子呀？还供你上学，给你买房。如果你同意那个人去你那儿住，至于你哥现在这么为难吗？嫂子，你意思是这事儿怪我了？我的原因跟哥解释过了，我自己有事儿，暂时不行。你有事儿啊？就我跟你哥永远没有事儿。哎，你是我没出息，我没能力，我那房子我也不住了，我搬出去行吗？我把那人接过去一块儿住，满意了吧？我们。你说这干？怎么了，楠楠？啊，没事儿，我先走了，改天来看你。哎，你怎么了这是？李楠。你怎么了？太累了。从十四岁开始，我就自己当了家大人，谁都得管着。现在是越来越大了，管的人也越来越多。现在还多了个孙博，明天还有那个人。我究竟怎么样才能让你们一个一个都满意？你要什么，我给你什么。你想怎么样，我都顺着你，但是最后结果就是你什么什么都不满意。你告诉我，我应该怎么办？怪我没出息。我不是怪你。我就是想说，能不能在我最难的时候，你们哪怕有一个人能站出来，能够帮我说句话，能够帮我想想辙。不是说我什么事情都要往陆波那身上去推。我们换位思考，陆波也不容易。他跟我讲出这个方案的时候，我激烈反对，可是怎么办？你嫂子说话也是今天冲了点，我替你嫂子给你道个歉啊，但你嫂子没办法了。那个人要回家，你嫂子也激烈反对，反对无效啊，我按着他脑袋让他同意这个人回来的呀。但是你嫂子确实提出来了，说咱们哥俩能不能一人一家，一家一个老人，
一来能够减轻彼此的负担，二来能够避免这两个老人正面发生矛盾，有错吗？怎么就不行了，李楠？然后你跟我讲说你有事儿，好，我让着你，我是你亲哥。可是你不能要求说你嫂子也让着你，你们也是成年人，你们成家立业了，永远跟我讲你和孙博有问题，那就不要结这个婚了，好不好？我跟孙博的事儿，我努力。嫂子那块儿，我知错了，我改天道歉。哎，楠楠，那个人明天就回来了，毕竟走了20多年。你跟小孙要不要明天也回来一次？我们就不回来了吧？为什么？我不会演戏。走了。说那干什么呀？刚才我说什么了？我当嫂子还不能说实话了？李良，你到底让我怎么办？当初是你说的，我生了孩子，辞职回家，好好享受生活。可事实呢？我是照顾老的，养育小的，现在家里又要回来一个，这个李楠是一点也分担不了，他才比我小几岁啊。一有点什么事儿，双手一伸就给你这个哥哥了。请问你这个哥哥就一点事儿没有吗？你说过去啊，你上班那个时候，每天路上就得2小时，早上恨不得5点钟就得出发，晚上8、9点钟能回来，回来还得管珊珊，那时候珊珊还小，你忙里忙外，那时候你累得一个月生一次病，你记得吗？我是心疼你，再有也确实是我这人过于自负，以为自己有能力能够把这个家照顾好，能把你珊珊都管好了，然后还把爸也照顾好，以为是这样，我后来发现我错了，我没这能力，我今天真的跟你说了对不起，尤其是这么乱七八糟的一个情况下，还有那个人的事，他还要回来，以后最难的人不是我，也许是你，真的对不起。行了，我也知道你不容易，那个人毕竟是你亲爹，等他回了家以后，我跟你一起担着。真累呀、啊！老公，我回来了。人呢？老公，你干嘛呢？不是啊。我跟你讲啊，李楠，这个床这个位置不对，我这两天都睡不着觉，感觉风水也不行。不行，快挪一下，跟我气场不合，换个方向。来，帮我忙，快上手，快。好。嗯，对，往这靠啊，来。怎么退？来。怎么？走。行，那个二翠，出来咱们歇会儿。不用歇啊，我再上去搬一趟。别，先开个会。哦，来走。哎呀，那个人马上就要进门了，这可是一个极其不守规矩的人，是我们按照正常人的逻辑啊，正常的这个社会秩序上来讲，都是
出其不意，攻其不备。所以此人的这个破坏力极强。那说为了防止因为他的到来打破了我们家的安定团结的这种和谐的大好局面，我是希望呢我们要对他严防死守啊。所以说其实二翠啊，把你请到这个一楼来住，千万不要有其他的不舒服，实际上你是有一个特殊的任务的。你在这个位置上既能够关照楼上，又能够盯紧门口，所以这个人的一切的举动都会在你的视野范围之内。那么说他有任何的动向，我希望你能够及时的跟我们说一下。你能明白我的意思吗？明白。好，那我来讲。第一条，要对这个人不卑不亢，就是不给他叠被子，不给他铺炕。那个李良的这个意思呢，就是态度不要低三下四，也不要骄傲自大。第二条，不冷不热。啥？珊珊的爷爷不是在这儿吗？你对他不能过分的热情，但是他又是李良的那个，又是珊珊的亲爷爷，你吧还得像老人那么尊敬着，但是这个尺度把握叫不冷不热啊。第三点更重要，不传谣不信谣。啥？这个老东西他还造谣啊？这个老人呢，他能做出来的事儿绝对是超乎我们所有人的认知和想象的。我们的每一个成员还要拖着我吧，要捧着我吧，这样的话那个人一进来才会明白，哦，他其实就是一个客人。对，对吧？你真说是他把这个家搞得乌烟瘴气反客为主了，这个我绝对不答应。我以上说的所有的这些你都明白了吗？明白了。我向你保证，我一定做到，不卑不热，不冷不亢。哎，嫂子，陆波来了啊，请进啊。我哥在呢吗？在呢。啊，大哥，我这以后啊住楼下了，你要是招呼我不方便，我想了一招。什么？你就拿一棍儿啊，照着一摆，咚咚咚，我就上来了。刘威还不跟我急了我。哎呀，你住楼下也好。李良没有把我当外人吗？我倒不是那个意思。那个人呀，不是李良亲爹吗？我不能说他坏话，可是他呀从年轻时候名声就不大好。啊？哪方面啊？哎，你看啊，他这小儿子李壮啊比男的才小半岁，你说过去那年代胡搞生孩子有几个呀？他就敢。你说我叫的老流氓吧，这个李良还不爱听。哎呦，一看就是亲父子。大哥，你放心，我这个人呀，一生最不怕的就是色狼。你叫他对我不规矩，试试。哎呦，他那招数啊，你想象不到。你说我们过去那条街上啊，不管是大姑娘、小媳妇、老太太，都像是被他灌了迷魂药似的，个个呀都爱跟他打情骂俏。大哥，那你说说他都有什么招数去勾引女人的？嗨，你听这个干什么呀？无非就是死皮赖脸没羞没臊呗，你注意就行了。这老爷子还算通情达理，愿意参加媒体见面会，跟当众把这个事儿说清楚。
明天三点啊，媒体见面会你也一块去。哎，不，他去，我不去。不是你不去算怎么回事？这父子俩一块去才有效果吗？我一想这个事儿，浑身直起鸡皮疙瘩。他如果说愿意去，跟媒体把这个情况说清楚，来，我谢谢他啊，我接纳他。但如果说他不愿意去，我不一样得接纳他吗？所以我去不去有什么意义呢？这都马紧了啊！好的，陆总。嗯，你那个后面这个前面都得全对齐了。陆总，您看这样行吗？就这一个，李良的呢？李良，他不是不来吗？这哪说得好？去准备一个，有备无患。啊，好的好的。都快点啊！好的，陆总。嗯。亲爱的媒体，亲爱的记者朋友，说了半天，就是我儿子对不起我。说了半天，就是我对不起我儿子，而不是我儿子对不起我。作为一个父亲，我有罪，我痛心呐。我有罪啊！我有什么罪呀？我其实，上拳，我洗下拳，黄猫式，肘眼相对，吐气，吸气。到下拳，跳到太阳式，双手合十，向阳，你觉得怎么样？嗯，这位美女很好，这位美女是我们应聘当中最好的一位瑜伽老师了。谢谢。真的没看出来，你孩子都已经九岁了，非常不错。因为我一直在练瑜伽，非常难得。我觉得瑜伽是身体和心灵的一种修行，它可以让生活中很多很烦心的事情得到放松。哎，你这个词儿说得非常好，放松很重要的。你又有理论，又有实践，然后呢，我们是想通过瑜伽去探索身体，让我们全身心得到放松。加入我们，我觉得我们这里很适合你。李先生，哎，李良，哎，你把老爷子接你家去了吗？没有啊，我跟他约了晚上我接他。嘿，那奇怪了，那他不在宾馆，他跑哪儿去了？我不知道啊。你在家等我，我晚上过来。喂，小陈，赶紧把名字换成李良了。嗯，好好好，我知道了。来过，哎，事儿啊，哎，就这么点大个小鱼塘，会有大鱼？哎，我说这小鱼塘怎么半天都钓不上一条鱼来？钓不上鱼来呀，怨不着鱼塘的事儿。是吗？哎，能钓着大鱼呀。得看你喂什么食儿，我就在这个鱼塘里钓出过大鱼来呀。
拉里兄弟啊，啊，你喂的是什么鱼食？关于鱼食这件事儿，我是把它当成一门学问来研究的。哦，我原来呢是用蚯蚓钓不着，我后来又改那个面包虫，还是钓不着，我就琢磨，我得变化一下，鱼的口味也在变，然后我就开始用那个树叶，这树叶钓上来了，还是没钓上来，但是最后我钓上大鱼来的，你们猜我用的什么绳？什么什么？100块钱人民币的钞票。哥，哎呦哥，你怎么还在那？怎么这么稳呢？你老爷子真是个活宝啊，这没给记着，都跟那坐着，他人没了，手机还关机了。不是，我问问你，这是怎么办呢？你早该想到的。那没办法，你得跟我走一趟。我不去，我早就跟你表过态了，我不去。你不去这不行啊，这媒体都跟那坐着呢，而且我这名牌我都给你放着，你不去这怎么收拾啊？这个我让你摆这个名牌的，我再跟你说最后一遍，这个会我是坚决不去。好，下一个问题。好，这位外国朋友。李良先生，请问前段时间《城市时报》对您和你父亲做了一份报道，你觉得这报道是否属实？其实是这样，关于这个《城市时报》呢，可能是因为，报社里面的个别记者做了一些，工作上的疏忽，报道不够属实，有一些偏颇。当时我听到这个事情的时候，我真的非常着急，我就想跟他打官司，我真的想跟他打官司，一打到底。但是李良先生呢，极力的制止了我。虽然你们不想公众于世，但是我们还是希望知道李良先生和他父亲的关系到底如何。如果你们不做解释的话，那你们开这个会的意义在哪儿呢？赌石头赌的是什么，你知道吗？赌的是眼力，赌的是财力，赌的是胆魄，知道吗？什么玉？什么成色的玉？哎呦，这一帮人眼睛都睁大了，就赶紧就说30万，紧接着就40万、50万，然后大伙儿就这么争，肯定是玉啊，要不然怎么竞争这么激烈呢？这个时候我得有胆魄，80万。哎呀，哎，没人再跟我争了，石头归我。哎呦，那一回呀，我告诉你，如果我是赌着那块石头它真是玉的话，现在我还用得着带你们到这么一个破水塘这儿来钓鱼吗？我要带着你们，然后坐着我的豪华游艇上海里头海钓去。让李良自己回答，让李良自己说。对，自己说，自己说。他失声了。李良先生确实是因为这段时间，他因为这些社会上的事情，他着急上火，所以他说不出来话，实在是不好意思。谢谢，谢谢，谢谢。我们还是希望李良先生自己来回答这个问题，就算不能说话，那也可以写出来嘛。大家安静一下，大家安静一下。那既然你和李良先生都认为他和他父亲的关系是正常的，并且今天开这个媒体见面会是为了说明情况，那么李良先生的父亲本人为什么没有来到现场呢？既然李良先生今天失声了，那么他的父亲在哪？既然李良的父亲是当事人，为什么他没有出席呢？哟，哎呦，提不动来，提不动是给大鱼吧？哟，你是个王八！哎，这怎么说话的？我钓的是王八，你才是王八呢！来这！哎呀！你这回挂的是什么鱼饵啊？这回挂的是独家秘方，他的生辰八字。还是没开电话。我再打一个试试。你说这新钓上来的鱼，做完了紧接着就吃。就是新鲜，是吧？味儿不一样，它就不一样。喂，刘威啊，开机。喂，李先生，你怎么才开机呀？你不是答应李良今天去发布会的吗？
你说你就这么跑了，你让李良怎么办呀？什么逃了？哎，刘威啊，我是把这事给忘了。那这个老哥几个非约着我一块来钓鱼是吧？啊，对，他们约着我钓鱼，我说好长时间没跟他们见面了，我们就一块钓了个鱼，现在在这外边吃的，正吃着呢。啊，我没逃。他好像在喝酒。不是影城的那个接待记者吗？是不是他有个鹰眼啊？你听着，不管你现在在哪，你马上给我回到酒店去，我去找你。如果我要在酒店看不到你，后果自负。你刚才干嘛去了？什么人呢？你是个，对人一点都不负责任。你这辈子能不能学会好好做人了？你，我就是上不了大台面，我怕见记者。你成天跟他们打交道，对你来说是小事儿。今天对我来讲也不是小事儿。你对你自己的子女从来都不负责任，你当众坑你的子女，你给你的子女挖个坑设个套，你让我们往里跳，没有，你好意思称自己是父亲？我没有挖套，没有。哎，你答应录播了，然后你人不到，你把手机还关了，找。就你这，你想跟我回家是吗？你好意思吗？你，我投降。李良，我投降，不说了。让我当着那么多的人面说我过去的事儿，我也一把岁数了，我怕面子上过不去。我就逃了。一辈子就这样，把事儿做错了，不去承担责任，逃跑，一辈子都这样。我呀，我真指望不了你改。就你一把岁数，改什么？改能改。算了，收拾东西，走人。回家呀？你听清楚，是去我家，不是你回家。我门口等。董事大哥，别紧张，别怕，稳住，该怎样就怎样。医生，哎，董事大哥，哎，哎呦，我先放下。董事大哥，哎，谢谢你让我回家。你说你还组织全家人这么欢迎我，我真是太感动了。哎呦，珊珊，认识了啊，叫莹莹，叫莹莹。才是我真爷爷，还这还用问吗？我是你亲爷爷呀，是你爸他亲的。珊珊，你记住了啊，在我们家，亲爷爷只有这一位，而且永远只有这一位。但是呢，有的时候我们见到比自己年龄大的人，我们需要尊重他。在这个家里面，为了便于区别，以后你就叫他李爷爷。这把孩子搞乱了都，没事没事，反正俩都是爷爷。李先生，哎，让李良先给你安顿，
深深该睡觉了，我带他先上去。啊，行行，你们睡觉吧，去吧。再见，再见。再见。孙晨真可爱。楠呢？李楠，李楠呢？今天有事没过来。这孩子太不懂事儿了。这亲爸回家，这多大个事儿，他还不……二岁，牛二岁，我们家的家政服务员，一直在照顾我们的人。哦，早就认识了，李先生，你来了。哎呦，牛二岁。在我们家当保姆辛苦你了。我不是保姆，我是家政服务员。还有，不是你们家的，是东山大哥家的。行，行，怪我不会说话啊。这既然让我回来了，总得给我安顿个地方吧。我住哪儿啊？把我原来的房间腾给你了。他。我住他的房间呢，这不合适吧，李良？我不能住保姆住我的房间吧？我们家没有保姆，二翠是我们的家庭成员的一员，我们家所有的家庭成员一律平等，你倒是应该感谢二翠才对。哦，我还得感谢他。那行，那我住哪儿啊？我带你。在二楼。二楼啊。哦，好，高高在上。怎么？哎哎，东山大哥啊，一会儿见啊。一会儿我上。咱俩没事说喝来。你看我做到了不卑不亢吗？这是李良教我的。李良让你不卑不亢？他还教我不冷不热的。不信你等着看。啊！就喝。软乎。哎呀，这回家的感觉可真好啊！哎呀！空调，电视，哎呦喂，这后院还有小花园呢，呵，气派，哎呀，谁呀？我。哦，东山大哥。请进，请进来。没歇着呢吧，大哥？哎，怎么样啊？好着呢。有什么不合适的你就说话。我让二翠儿给你弄啊。哎，电视会开了吧？会调台了？会会会，这个都会。啊，你坐。坐。我跟你说点知心话。哎，大哥你坐。哎，你也坐。哎，以后这孩子们都忙，家里头没人，就我给您作伴。好，我也跟你说点心里话。哎，您说，你让我帮你的忙啊，我总算给你完成了。谢。行了行了，你要谢也别谢我，谢俩孩子。哎，我想跟你提两个要求。大哥您说。第一个，李良呢，出了书，上了电视，成了名人，现在又是单位的领导。对，压力大呀。哎呦，老丫头，研究生毕业了，刚找着工作，忙极了。你我的能力都帮不上孩子呀，那是帮不上。那怎么办呀？嗯，怎么办？
咱们不能给孩子添麻烦。你能做到吗？哦，这个我能做到。第二个要求，您说，就是跟家里这保姆牛二翠关系处得不错，像一家人一样啊。特别是他对这个珊珊呀、刘威呀，还有我，照顾得特别好。哦，这样的保姆不好找。你说话一定要跟人家客气，不能动不动就跟人家吵，说那些不三不四的话，更不能瞧不起人家。我知道。我跟儿，我就跟你说了吧。您说。李良啊，懂事孝顺啊，他和刘威啊，想撮合我们俩做老伴儿。你跟牛二翠啊，啊，就做老伴儿。哦哦，按李良的话说，就是给您找一个说话的伴儿。特别是这晚上睡觉的时候，什么怕咱们岁数大了，打个呼噜啊，说个梦话呀，憋住气，总好身边啊有个人照应啊。对对，哎，所以说你对刘二翠呀，你得尊重他。我知道了。我知道了，你得对他客气。哎，是，要像对自家人一样。那这是啊，大哥，是。你能跟我做个保证吗？大哥，您放心，您这两项要求，我保证都能做到。